朋友们好，这下真的挠头了，高反了。现在就是头疼，然后两个鬓角的话，它有点发胀，还有一些感冒的一些症状，流鼻子，还有嗓子有痰。按正常来说的话，格尔木的海拔是2800米，到今天这个露营地是4600多米，中间用了2天的时间去适应。按照以前的经验来说，2天的时间它不应该是高反的。再加上以前在格尔木之前都是3000米的海拔，已经适应了很长时间。但是说呢，他现在就高反了。还有一个原因可能就是昨天晚上炖的风干鸡，喝了一瓶啤酒。在高原呢，喝啤酒是很容易高反的。当时也没想那么多，直接就喝了。这个是氧气，等一会儿再拿一下布洛芬，还有就是葡萄糖，这些都是应对高反的一个症状的药，看看有没有缓解。今天的话就在这里休息一天，吸点氧气，然后呢再吃点饭，把这个葡萄糖给喝了。它这个葡萄糖呢也是预防高反的，再喝一个布洛芬，看看有没有缓解。你像它现在这个位置呢，离格尔木有180公里，离五道梁是100公里。你像再往里走的话，就是可可西里的中心，它那里的环境会更恶劣，就是说海拔会更高。像五道梁呢，那个地方是公认的一个环境气候比较差的一个地方，含氧量比较低的一个地方。所以说呢，在这个地方呢要好一点。如果说真是什么应急的什么情况，可以直接返回格尔木，是吧？180多公里。你像那边的话，是真的挠头呀。今天的天气不错，蓝天白云，太阳能板正在充电。它现在一个充电电流是347瓦，充了98%的电。它这个电呢是完全用不完的，昨天晚上也是开着电热毯，把昨天晚上剩的风干鸡给热一下。还好有这个小锅，而且说电是用不完的，非常方便，不用说是下去做饭。这个小桌子是我最满意的一次设计。你像开始那个小桌子呢，它只有说是20厘米宽，50厘米长。你像这一个桌子的话，长着是1.2米，然后宽着35厘米，而且说它的厚度是3厘米厚，特别满意这个桌子。你看这是在高原，没有拆开包装，它就鼓得跟个球一样，是吧？这是氧气，刚才吸了几口氧气。这面呢就是枕头、地图，每天早晨起来以后看看在哪个位置。现在这个位置呢，应该是在这里，昆仑山口这里不动泉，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接着要往下边走。这边的话就是充电器、灯、相机，里面是一个储物柜、小夜灯，这个是车顶垃圾袋放在这里，还有一个温度计，它现在的一个温度呢是17度。抽纸，还有一个鞋盒，这就是车里的一个环境，对吧？那里是晾衣服的，平时脱了衣服以后把那里挂起来。下面是一些样品、水果、无人机，这就是车里的一个环境。这个是甜奶，
现在还是稍微有点头疼啊。去这边转一转。它这边有一条河，这个水稍微有点浑。这个活动圈呢，它有酒店，还有说宾馆，给大车加水的加油站。它属于是一个中间补给的一个地方。像很多大车司机呢，从格尔木到纳曲这一段，他们会租氧气瓶，那种粗的，租了以后回来的时候再还给他。像我这的话，以前是不高反的，可能就是喝那个啤酒喝的。以后呢，要少喝啤酒，少喝小麦果汁。希望睡一觉醒来以后，他就不头疼了。本来打算是出去喝个面条，一想，像这地方的面条，最低得20一碗，还不如自己下一点。今天晚上就做一个白菜鸡蛋面条。我刚才算了一下，你像这一颗白菜，它是2块钱一斤，像那么一小颗的话，5块钱不到，再加上打上4个鸡蛋，4个鸡蛋1块钱一个，这是4块，再加上液化气的损耗，葱、面条，对不对？这一顿饭才10块出头，而且说可以吃2顿。到明天早晨走的时候啊，对吧？一热，它又可以吃1顿。你像在那里吃的话，20块钱一碗，它还不管饱。像我这饭量那么大，还是自己做饭比较划算一点。现在这个液化气快没了，到了那去以后还得赶紧去灌气儿。不过呢，即使这个气罐没了，也有小瓶的气罐。记不记得开始我买了好多的那个高山罐，那个还有几十罐，再加上柴火炉，饿不着啊！最大的火就是那么大的火，马上没气了，这个火。少放点油，这个油还需要去买一点，就剩1点了。火车，放点十三香。上一次做荷包蛋失败了，他说要小点火，然后呢，把这个鸡蛋慢慢的打进去，火大了以后它
给冲散了。对，慢慢的进去。这是4个鸡蛋，今天晚上2个，到明天早晨2个。稍微焖那么1分钟，让它成型，成了型以后再下面条，不然的话，现在下面条它都散了。这一把面条够我吃4、5顿的，今天晚上就下一半。嘿嘿嘿，确实比上一次成功。放在这个缸子里面，等会儿把它给吃了。哎，忘了，还有香油呀，放点香油，这里面再放一点。太阳已经下山了，刚好呢，饭也做好了，今天就在车上吃，外面太冷了。车里面现在是多少度呀？接近0度了。哦，今天还有点不成功啊，这个也散了。不过有成功的啊，刚才看的那个就成功了。特别好喝。鸡蛋，我感觉自己下的面条好喝。如果去面馆里面，它的面就非常少，我的饭量比较大，它就吃不饱。他现在已经不高反不头疼了，还用不用喝那个葡萄糖呀？我在想还要不要喝？布洛芬1天是1颗，布洛芬不用吃了，葡萄糖再喝1顿，巩固巩固。